就是这种异响声，把车主大哥吓得呀不敢开了。咱们一起来看一下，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的。经过了车主大哥的描述，车在直行的时候没有任何的异响声，在拐弯或者挑头的时候就会出现像这种嘎哒嘎哒的异响声。尤其像这种往右侧打方向的时候，响声非常的大。像底盘出现了这种异响声，如果你是一名有经验的汽车修理工，会直接秒杀故障点，就是球笼损坏。让我所不能理解的是，车主大哥描述到，在当地维修，修理厂要给他更换4个球笼，说要换就得成套换，单换一个不好使。我就想问一问，这都是哪个老神仙立的规矩啊？怎么换点啥件非得成对换、成套换、换总成？这种行为纯属是忽悠人的。今天我就把这个规矩给他改了，我下面就进行拆解，把球笼拆下来，咱们以不换件的方式给他修好。我这回连球笼我都不给他换了，我给他进行维修。每一台车主来到了都是跟我说呀，我这个换了不好使，那个换了不好使，这个花冤枉钱的。我一听这话非常的来气。修理工咱就做到哪坏了咱就修哪就完事儿了，可别整那些没用的了。球笼咱们已经拆下来了，从这个球笼的外表来看呢，里边并没有进泥土，咱们只需把之前的旧油给它清理掉，重新换一遍球笼油，就能把这个异响声解决了。车身上一共有4个球笼，2个外球笼，2个内球笼。外球笼在拐弯的时候会出现嘎噔嘎噔的异响声，内球笼在直行的时候会出现嘎噔嘎噔的异响声。重点说明，如果你在拐弯的时候往右侧打方向出现嘎啦嘎啦的异响声，那么就是左侧外球笼损坏；如果往左侧打方向出现嘎啦嘎啦的异响声，就是右侧的外球笼损坏。出现了问题，只需像我这样做一下清洗，就能把问题解决。前提是必须像我这样把球笼整体全部分解开，才能洗出这种效果。看看干不干净。汽车上有很多的配件都是可以进行维修保养的，现在我就服有个别黑心的修理厂，就发现是球笼损坏了，也说球笼换完也换不住，必须得换这个半轴这个总成才好使，或者你成套换。我非常的不理解，就这原厂的球笼，如果你保养好了，你用到车报废它都不带坏的。如果你是后换的球笼，基本上你就得1年换一个了。也难怪现在有很多的车主不敢修车了，就是怕到黑心的修理厂给你乱换件乱修。咱就拿今天这个故障说话，这台车的毛病到我这来维修，我只需给这个球笼做一下保养，能把问题解决，保留原车配件。如果你们的爱车也出现了同样的异响声，同样的问题，你们所去的修理厂会以什么样的方式给你们进行维修？评论区来告诉我。看到这里的老铁，我这种维修的方法你们看了满意吗？我的每一个维修视频都是从故障现象到找毛病到把问题解决为止，把这种全过程的维修视频展现给所有的老铁们。希望每一条的维修视频都能对你们在维修车辆的路上有所帮助。说我为老铁们省了钱，你们回家买点肉包点饺子吃，它不香吗？这真是一句实话呀。这个球笼现在已经保养完事了，咱们下面呢进行往车上安装，把所有的副组件都安装完事了，咱们再打着车了跑一圈，看看还有没有异响声了。像我这种维修的全过程的视频呢，可以来说是手把手的教老铁们修车了。任何一个稍微懂点车的人，一看他就明白怎么事儿了，不容易上当受骗了。咱们多学一学汽车的知识，我认为是非常有好处的。现在修个车让你多花个1000、2000块，那是太轻松的事儿了。全部安装完毕了咱们下面进行打车来试验一下还有没有异响了。来，启动，直接挂档，跑起来。来，打方向，把方向打死轮，往左侧打，没有异响声，
咱们再往右侧打，同样的也没有异响了。